继续要来讲这个诈骗的步数，真正是有够多。嘉义市有一个女大学生，想要伫个学校附近来租一间小套房，就伫个面册租厝的社团来找厝，结果找到一间装潢了不止啊舒适、租金阁合理的套房，就来联络到厝头家咯。对方甲讲，有其他的人嘛要租，爱这个女学生先付定金16000块。啊，女学生汇钱了后，对方阁讲，若先付一季3个月租金有优待，所以女学生就阁汇2万块给伊。双方透过NINE来签约，但是到伫个烧约要去看厝的时阵，这个厝头家就消失了。这个女大学生即阵才知影讲，掉去互骗去了，36000块乌有去了。我出一个房间出来也 OK。对厝头家来看厝，想要租一间家己介意的厝税阁合理的厝。有的现场来看，有的先伫咧网络顶看。毋过，有一位去到家己读大学的查某大学生，租厝拄到变仙哈。伊伫咧市区看到一间一房一厅、一间副路景的厝，一个月敢若租8000。毋过厝头家甲讲，别个厝口想要租，爱先汇钱，就当先甲你保留落来。所以查某大学生汇办学，对方阁讲汇3个月阁有大优惠，定金就转做押金，所以阁透过 LINE 团租厝合约，两边就伫咧 LINE 签约了后，查某大学生阁汇2万，所以想到家己拄到诈骗集团。双方约定看屋的时间，被害人在租屋地点等候许久，都未见这个房东出现。那经过再次的上网查询，才发现说，同样的出租房屋的照片，竟然出现在其他县市的租屋贴文之中。嘉义市离婚局的警察讲，小上的诈骗案件为年初搁打到10件，辖区内底厝头家真侪人拢知影有这款代志。亲像这位黄先生，伫咧嘉义市区就几间厝出租，伊讲去年就捌听过这种诈骗手法。基本上他就是以房屋新颖设备齐全为诱因。黄先生讲，诈骗分子容易骗学生较济，用小个大坏处来拐学生。例如说，厨房他会微波炉啊、气炸锅啊、电锅什么都会样样齐全，再加上它装潢漂亮为主。然后价格可能会以一般的行情再低一点。黄先生就呼吁网络顶看到装潢水，佮价真侪家电，租金俗的爱说理有问题。租厝上好亲目睭看过，两边签书面合约，才佮汇厝税，甚至会让到发现进行工程，互家己更有保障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